苏力台风到目前为止确定造成了2人死亡，其中一位是新北市淡水分局的警员陈景荣。他在今天凌晨2点钟下班回家途中，经过了一家葬仪社门前的时候，突然被顶楼遭到强风吹垮的整片砖墙砸中，大量的砖块重击他的头部，让他当场倒地。送到医院时已经没有生命迹象。马英九总统和新北市长朱立伦上午都赶到医院去慰问家属。朱立伦并且表示要追究屋主有没有法律责任。事至现场，红色砖头散落一地。新北市淡水分局员警陈景荣深夜执勤结束后，13号凌晨2点多骑机车回家，没想到行经这栋正在进行顶楼加盖的民宅时，遭到强风吹落的砖块砸中，造成头部严重撕裂伤，当场没有生命迹象，紧急送淡水马街急救，还是回天乏术。因为风力太强的这种状况，造成顶楼的墙面倒塌。压到我们的同仁。2点53分经过肇事地点，那3点30分送到在医院过世。即使陈景荣当时戴着安全帽，还是难敌砖块重砸。50岁的陈景荣从事警察工作28年，今年才调回住家附近的派出所任职。总统马英九跟新北市长朱立伦上午到医院慰问家属，并送上慰问金。由于陈景荣的儿子正在花莲服替代役，朱立伦承诺协调军方尽快让他返家奔丧。至于砖块为何掉落，也将追究屋主的法律责任。他是不是违建？第二个，屋主的法律的责任等等，我们都会把它追究包括这中间有没有任何的法律责任或者是行政责任，我们都会来追究。台风夜里，陈景荣在下班途中遭逢意外，新北市政府视为风灾执勤因公殉职，将为他争取最高抚恤，安放在忠烈祠。记者林国煌、庄志成，新北市报道。